然后我就会。 不管，没事儿，我养你。你还爱曹淑娟吗？知道曹淑娟住哪吗？谁都不知道曹淑娟的近况在哪。来，他已经不是以前的康姐了。你不是以前的曹淑娟了。可你还是以前的张楚。你是不是还跟曹淑娟在一块儿？ 我还会不会想你？我现在遇到了一块越不过去的事。要不想再想，就到我们说过这句话。我还想怎么样？